桃园市长郑文灿表示，近年来推动污水下水道建设，接管率预计明年底有机会突破 20%， 目标未来六年让接管率达 60%， 同时也要把污水处理厂转型成环境教育设施，让民众更为亲近。另外也计划透过新建两处再生水厂，并减少农地面积，稳定工业用水，希望内政部能支持各项水资源计划。石门水库蓄水量是2亿立方公尺，我们一年要用到8亿立方公尺，就我们水口岸有膝盖翡翠水库的话，只供给台北地区哦，它只用到35%。石门的负担是这个翡翠的12倍。我们一直希望把农地部分面积减少。内政部长徐国勇表示，将全力支持桃园提出的计划，不缺水，不缺电，也不缺地，鼓励企业放心投资。如果能够把农业用的水省下来一些的话，投资台湾的所谓的大家在喊补缺的那个缺水，根本就没有问题。什么缺水、缺电、缺地、缺人才，根本都不缺。随后徐国勇也视察桃园地方法院扩迁建办公厅设以及党政大楼新建工程，以及出席表扬全国十大杰出农业专家、儿童守护天使以及青少年发明家。经广记者谢文慧报道。